险呢，你慢慢骑哦，会不会？我不行，停，不行哦，你不可以一边吹一边骑啊，你要放掉，然后再刹，放掉再刹。我为什么骑骑看？那我就会骑啊，我要骑骑看。你就是一边刹车一边骑，这样。停，就停，你停你就放开就停了，好不好？不用紧张，你放开就停。它会自动的。对啊。好的。可以吗？他准备好刚吹哦，你不可以一直吹哦。放掉。不可以，你看，你要吹了，不可以吹。不是我手要动。你不够高啦，不够高，不够高。对，不行。不行。